徒儿，你轻点。哎，徒儿，你轻点儿。轻点就轻点儿。你往哪儿看呢？我都不介意，关你什么事？当真？你俩有完没完啊？我造的什么孽呀？大晚上给一个大男人在这上药，还上不上？你以为我愿意啊？我倒是想帮忙，爱莫能助啊。习惯上而已，你一个大男人在这龇牙咧嘴给谁看呢？啊？不是我眼，是你手过于粗笨。你信不信我趁你病要你命啊？别打了，你过来。别打了，伤口都碰开了。坐下。刚刚那人突然就死了，你们俩也不关心一下？我查看过了，他们牙齿藏有剧毒，关键时刻咬破自尽，真是凶残。应该是一伙有组织的亡命之徒，但是他们具体目的是什么就不知道了。哎，徒儿，你怎么知道我们在这儿？心有灵犀呗。你可以走了。